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修华严奥旨望尽还原观》第21面倒数第五行。看起啊，倒数第五行，我们从幕后一句啊，生盲之辈也，一蒙运移，令知时节寒热之气，草木无情啊。悉皆滋长，如来至日一佛如是啊！故曰：至深影现中原观。这个是六观第四观幕后的这一段。说明，至深影现中原，最主要的，是说诸佛如来化身菩萨。普度众生，应众生之感，能见众缘。我们细心观察，事出世间法，缘实在太重要了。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待人接物，又何尝不是个缘呢？这“缘”这个字，范围太广了，太大了，太深了。如果把这个缘能处理好，那就像诸佛菩萨一样，所有障碍呀都没有了。啊，古人有一句话说得好：“做事难呐，做人更难。”那人缘要处好了，一切事的障碍也就没有。佛教化众生，经上常讲缘生的，生什么？生万法。在这一部论文里面，第三段讲三种周边，第一个是周边法界。起心动念的周边法界，第二个畜生无尽的，那是缘呐。那就是缘生。所以说因缘生法。佛往往把因省掉了。特别强调缘什么原因？因为因可以说一切众生本来具足，
那么因是什么？是自信里面的德能相好啊，智慧德能相好。我们特别着重在呀、德能相好上，那是因的，能生的因的。啊，有缘它就现象，没有缘它就不现。啊，我们学这么多年呢，这个事实真相呢，逐渐逐渐清楚了。啊，宇宙从哪里来的？我从哪里来的？我是正报啊！啊，除这个身之外呀、都叫做依报。啊，实际上说呢，这个身也是依报。最密切的一个依报，啊，生不生活，这学佛的人都知道，生是我所有的。那什么生活呢？在佛法里面讲，灵性生活，就是自信。啊，一念不觉，灵性就现前，就有个依报了，啊，有个身，啊，有色身，啊，这个一念不觉，自信就变成阿赖耶。阿赖耶也不是真的，明心见性之后，把无始无明的习气断干净了，阿赖耶就没有了。啊，大乘教里面讲的，转八识成四智，阿赖耶就没有了。啊，阿赖耶变成四智。啊，叫四智菩提啊，啊，大圆净智，平等性智，妙观察智，成所作智，这是性起啊，转识成智，那么我们的正报弥勒之后就有了。越迷越深，这个事情就麻烦了。啊，也是总是语言不同。啊，如果我们不离开佛陀，不离开圣教，我们所迷的就会越来越淡薄，这好事情啊！啊，渐渐呢就回归自信。如果遇的缘不善，那你就越迷越深，这个事情就麻烦了。啊，从十报土，你会落到。十法界啊，十法界里面的佛法界，再往下去菩萨下法界啊，圆觉法界、声闻法界啊，再要遇到不善缘，起了执着了，这一起执着的时候，从四圣法界就落到六道里面去了。啊，六道有善缘，有恶缘。遇到善缘，三善道；遇到恶缘，三恶道。总在遇缘不同。啊，所以智慧就重要了，因为智慧呀，能见众缘。你把这缘看得很清楚啊，哪种缘可以随，哪种缘不能随，
要随缘呐、啊。啊，佛，这是破了无明的。啊，我们常讲，这些人他有功夫，那他六根接触外面六尘境界，他能够不起心不动念，不起心不动念呢，就是无识无明破了。啊，无明就是起心动念，起心动念尚且没有，当然分别执着是决定不会起来的。啊，这个就是我们常讲的明心见性的菩萨了，化身大士啊！啊，他们超越十法界了，住十八土啊，有能力啊，把一切缘呢都看得清楚，他能随一切缘，我们不行。啊，我们总是要辨别远近、邪正善恶，我们要有能力辨别这个。啊，清净的可以随，染污的不能随；正法可以随，邪法不能随；善法可以随，恶法不能随。啊，为什么？我们烦恼习气没断，没断，那就不能随我缘。诸佛如来应化在世间，他有本事，他可以随我缘，可以随人缘。为什么呢？做种种示现的给我们看呐、啊，让我们在这个里面觉悟啊，这是真实的慈悲，无尽的慈悲啊，就像在舞台上表演。啊，他可以演正面的，也能演负面的。那他能演清净的，也能演染污的，演得非常逼真。啊，让我们看到，受到感动，受到启发。啊，这都是教学嘛。实际上呢，佛确确实实如如不动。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说法49年，般若会上他讲了真话。真话是什么？他实实在在没有讲过一句话。啊，谁要认为佛讲经说法了，那叫谤佛。这句话意思很深，我们听不懂啊！明明说了49年，啊，集结经藏成为现在的大藏经，怎么能说没有说话呢？啊，那从理上讲。佛是说而无说，无说而说。哦，这个意思是。不说话的时候，你不能说他没有说；说话的时候，你不能说他有说。
这越说越玄了，我们听不懂了。表演的时候，比如说身教啊，坐而无坐，无坐而坐。没有演出来给我们看呢，不能说无坐。演出来给我们看呢，不能说有错。这个境界我们能不能体会？古人有一句话说，大人所六啊，这个大人是诸佛菩萨了，不是凡人啊，凡人做不到。这个凡人呢，包括四圣法界。在大乘法里面，四圣法界称为外凡，六道是内凡，都叫凡夫。那什么是圣人呢？超越十法界才叫圣人。还在十法界里面呢，都不称圣人。勉强呢，十法界里面四圣法界称为小圣，不是大圣。大圣一定是超越十法界。所以能见众缘这四个字对我们来讲呢非常重要。我们在一切境缘当中，这一个缘字把境也包括在里头。通常呢，佛法语言是讲人事，人事环境。境界那个境呢，是讲物质环境。我们的环境归纳起来，不外乎两大类，一个人事环境，一个物质环境。但是在此地这个语言里头，也包括物质环境。从事是真相善乐舍，原相本空，智体照寂。游牧之流，无不睹见，没有人没有看到。看到的问题在哪里？你觉不觉悟啊？宗门大德常讲了，你会吗？什么叫会呢？他一看就觉悟了。怎么看也不觉悟，他不会呀。不会怎么办呢？多看。看久了，他就会了。所以古人教给我们，读书千遍呢，其义自见。你能不能把一部书念到一千遍？念到一千遍，肯定你就会了，你就觉悟了。什么原因？觉是智慧，智慧从哪里？智慧从定来的。人要把书念成100遍的话，他心定，定能开慧，就是这么个道理啊。那现在人难。难在哪里呢？心浮气躁。一样东西让他看三遍，他就不耐烦了。这显示什么？没有定功啊，不会开悟啊。没有耐心呐。这是我们自己要好好培养。一遍怎么行啊？我们学东西，早年我在台中跟李老师学经教，我常常跟同学们讲，我们跟老师学经，一部经，至少要讲10遍。
我跟老师学了，学到自己能讲了，能讲之后最少要讲十遍。你阿赖耶识才有深刻的印象啊！明了之后，我就解了之后啊，你要能行啊，把经典里面的道理变成自己的思想见解，上乘啊！经里面的教训变成自己的生活行为，我得受用了。我要不熟，我怎么能得受用？那有些同学学个讲个一遍两遍，不错了，自己不错了，就要学第二本了，学第三本了，啊，结果到最后都不能成就，根扎的不深啊。啊，有目，这是什么呢？就是有悟性的人啊。读见是讲他悟处啊，他一看到一听到啊，他有感悟啊。啊，生盲之辈，这都是比喻啊，生盲是生下来眼睛就瞎了啊，所以他看不到东西，这是表示什么？根性钝的啊，他怎么看怎么听他也不会开悟，只这一类的人他得不得利益呢？得利益啊，也得利益，甚至于连花草树木都得利益了。这个利益就是现在所讲的啊，我们自信里面本来就有，不是从哪来的，这自信本来就是这样的有能量，有信息，有物质，但是他没有缘，他不会现前，所以你不能说他没有。就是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的，何其自信，本自具足，就说这个意思啊。那我们凡夫烦恼习气很重啊，一千遍也不会开悟，也不懂得佛的意思，可是日常生活当中有没有得到利益了？得到。啊，所以他幕后一句如来智日就是自性般若。啊，也像也就是这个样子啊。所有一切众生通通得受用，但是他知其当然而不知其所以然啊，这就要教就要学啊。那么昨天我们读到啊，能见动也六六的提到啊，释迦牟尼佛在经里讲过十种叙事的因缘，我们利用这个时间呢，好好来学学啊。这是什么？我们现在讲这业因果报啊，啊，我们从这个地方看。
啊，这是在经里面是说释迦牟尼佛在摩揭提国住园中，就是住灵精舍。啊，佛在奇树揭孤独也住灵精舍了，讲过相当长一段时间经。那从这个地方看呢，释迦牟尼佛他也很活泼，啊，也不是很固执的，啊，虽然一生他坚持日中一时，树下一宿，啊，可是有一些长者、居士、国王大臣，啊，有非常美好的庭院，也很宽大，啊，请他到里面，啊，就供养他，请他带着他的学生在这个里面居住、安居、学习，他也不拒绝。讲完之后呢，他就走了，不给我们后人做样子啊。啊，他不留念，啊，再美好的环境，我在这里讲一部经，讲完之后就走了，啊，这个地方还给主人，所以我常讲啊，主人有所有权，啊，释迦牟尼佛借用的时候，他有使用权，啊，他这是借了使用。啊，讲完了就走了，哪里有缘到哪里去。啊，释迦牟尼佛一生没有道场。那讲这一段事情的时候呢，在住灵精舍，啊，他给这些学生们，啊，讲他过去生中的缘，为什么呢？这一生中有一些报应，这果报从哪里来的？啊，可是说法了也有缘起，这不是佛无问自说的，是舍利弗提出这个问题。啊，问释迦牟尼佛，啊，比如说，佛在世也遭人毁谤。也遭人侮辱，那这学生就怀疑了，那你老人家成佛了，反复有这种事情能说得过去，为什么你也有？啊，这个问得好啊！啊，这一问呢，把很多人的疑惑都化解了，啊，佛说清楚了嘛，就化解了。大意都是说过去，那过去的时间太长太长了，凡夫修行成佛，啊，不止三大圣期劫，这个诸位同学要晓得，啊，三大圣期劫不是对我们讲的，三大阿僧祇劫是对化身菩萨讲的。那从什么时候开始呢？从大彻大悟明心见性那一天开始，啊，彻悟之后，他不但超越六道，他超越十法界了，他是化身菩萨了。华严经原教初住以上，啊，从这一点起，啊，他还有烦恼吗？有，烦恼太微薄了，我们实在看不出来。这什么呢？无始无明的习气，无始无明它断了，习气没断。
啊，吸气要多长的时间才能断掉呢？要三大圣期间。用什么方法？没有方法。啊，只有时间长了，自自然然就没有了。啊，是这么个意思。这是我们总的要明了的。啊，所以一般经典上都说，凡夫修成佛是无量劫。啊，我们听到这个也不要害怕。啊，为什么？从理上讲，凡夫成佛是一念之间。啊，你能肯把妄想分别执着放下，就马上成佛。啊，释迦牟尼佛给我们做出这个样子。啊，夜读明心，豁然大悟。在中国慧能大师给我们做了样子。啊，释迦牟尼佛示现的是知识分子，慧能大师示现的是不认识字。啊，这个东西与知识与识字不识字没关系。关系你肯不肯放下。啊，佛也是随便讲了他自己过去生中啊造作的恶因。啊，无数千岁呀，这一句话就是无量劫来。受无量苦报啊，所以人不能造恶，造恶苦不是一生的，生生世世。为什么？恶因在，遇到恶缘他就有起现性，这个事情麻烦可大了。那你恶因在哪里呢？恶因在阿赖耶里头，阿赖耶是个仓库，你所造的一切善恶染净全在里面藏着。啊，它会起作用。那么到成佛，成了佛，成了佛还有余罪。啊，残余未尽，就是习气。啊，佛门叫习气。啊，罪是不造了。完全觉悟不再造了，啊，断掉了，可是还有习气，那习气还会惹来果报，啊，那我们要佛有没有习气？佛没有习气了，没有习气为什么还现这个？那就他实现，啊，我们在这要懂这个意思。啊，化身菩萨哪还有这种果报呢？不可能的。啊，说实实在在的话，啊，阿罗汉有这个到人间有这个果报可能，为什么呢？他习气未断。啊，什么习气？执着的习气，分别执着习气断掉了。就没有了。啊，化身菩萨是无始无明习气，那个没关系啊。那个绝对不会有这些思想。所以这个我们要知道。那释迦牟尼佛这样的示现我们就感恩了。啊，他是来教我们的。他是来表演的，不是真的。啊，像演戏演给我们看。啊，我们要懂这个意思。啊，这是成道了，示现成道，拔相成道了。嗯，还遇到叙事的这些冤家。啊，我们今天讲的冤亲债主啊，他来找麻烦了。所以佛告诉
舍利弗。啊，舍利弗请罚吗？就以他为代表吗？啊，他说你看，如来众恶皆尽呐，万善普被呀。我们常讲啊，诸恶不作了，众善奉行呐。啊，他已经做得真的百分之百的圆满了，哎，又不免此许愿者。啊，盖于世人，凡造恶业，果报难逃，故设施许愿。这个佛把这意思说出来了，啊，这是实现。啊，告诉你，恶业不能造，造了恶业，决定逃不了。啊，《太上感应篇》里头讲得好，讲得很清楚。第一个例子，讲僧陀利八佛。啊，因，那都是很早很早种下来的。啊，往昔所种的这个因。啊，那么佛举的这个例子，多半都是在当地，啊，这个是自古以来些古圣先贤教导我们，举例子，举比喻，啊，就近取譬喻。为什么？大家清楚，啊，大家都知道。啊，而现在外国人在深度催眠当中也发现，这个灵魂投胎呀，生生世世啊，纠缠不清呐。啊，在中国也有，我是这个，这两天有个同学给我一个信息，今年发生的事情，2009年发生，一个少年杀尸，中年的时候啊，他断食，果报啊，放纵情欲啊，祸延后世。啊，这就是我们现在常讲的什么附体，冤亲债主附体，附体说出来了。啊，什么时候借的这个愿？在元朝时候，距离现在七八百年了。啊，那个时候蒙古人，蒙古的王爷啊，那个时候害死了人啊，王爷嘛，啊，害死什么宫廷里面的，艺人啊，他们在宫廷服务。啊，害死这个不少这些人，一直到现在，怨恨没消啊，要来夺他的命啊，要来报仇。啊，那么他们周边都是佛这个学佛的同修，给他来化解，最后他也同意，啊，到这个海岛金山寺参加这个法会，啊，得到超度，他离开了。其实这个事情麻烦透了，啊，佛给我们讲的这个故事
给这一类型，现在你能看到，你就晓得它不是假的。啊，所以佛有这些示现呢，来给我们看。啊，僧陀利谤佛，也就是很久远之前。他说有个波西人，这是我们说街头卖艺的杂耍啊。这个人呢叫净严啊，净严是谁呢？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前身啊。释迦牟尼佛也做过杂耍啊，那么那个时候有个淫女，名字叫露相啊，净严就诱引露相啊，坐一个车子出城啊，在一块玉露，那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讲呢，就是奸杀啊，强奸之后就把他杀了。这释迦牟尼佛前世啊，杀了之后就把他尸体埋在这个园林里头。这个园林里头啊，有一尊辟支佛在修行。那么这个事情发生，这个案子发生呢，就连累了辟支佛啊，人家以为是辟支佛把他杀掉的啊。可是净严还算不错啊，他看到辟支佛受这个冤枉啊，冤屈啊，他良心发现啊，所以他生起悲心，他就是我们现在讲他就自首了啊。自首之后这个罪很重了，还是被国王杀掉了。这是过去世是一段的阴影啊。然后佛就说净严就是他啊，就是释迦牟尼佛。录像呢，就是现在的僧陀利，这冤亲债主。那个时候他奸杀了录像，所以这生生世世是无数千岁受苦无量。啊，只要你的冤亲债主没有真正放过你，是吧？不跟你再计较了，就很麻烦。啊，纵然这一次啊，放过你吧，不定什么时候想起来又恨你，这个麻烦大了。所以他这个生生世世纠缠不清啊。啊，什么时候的真放过你了？给主说。他要超度往生极乐世界，真放过你了，以后不再纠缠你了，啊！如果还在六道轮回呀、啊，我想这个账就很清不了啊。你说这个事情多麻烦啊！所以我们想想啊，这种因果报应太可怕了啊！释迦牟尼佛前世有。我们现在也有啊，过去生中生生世世很多啊。啊，要想逃出这个关口，只有两种方式。一种是冤亲债主他往生极乐世界。另外一种是我念佛往生极乐世界。
啊，那就没事了。啊，我念佛往生极乐世界，在极乐世界成佛，将来到这个六道来度众生。啊，那就像释迦牟尼佛一样啊，又会碰到。那碰到时候怎么样呢？碰到时候啊，这就讲不昧因果。啊，不是不落因果，是不昧因果。过去造的这个业因呢，清清楚楚，明明了了。啊，可以表演一下，然后度他。啊，这是肯定的嘛？说佛不度无缘之人。能帮助他了，成就佛道啊！第二段讲的舍弥巴也是谤佛，这一次这个谤佛。佛讲的是这个故事是这样的，佛说过去远劫也很久远了，有婆罗门名叫耶如达，啊，常教五百童子，这个耶如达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前世。这个五百童子呢，就是现在的五百罗汉，你生生世世的这个缘分。他说还有一个梵天婆罗门的妇女，啊，名字叫静音，啊，这是梵天婆罗门，我们现在讲了他的夫人，为耶如达做坛月，啊，这用现在话的时候了，做斋主。现在我们台湾习惯叫护法，啊，他来护持这个耶如达，啊，饮食衣服，你看。习戒供养，啊，释迦牟尼佛也做过婆罗门呐。那后来啊，有一尊辟支佛入尘起时，啊，这个静音啊，就是梵天婆罗门夫人。看到辟支佛，啊，就请他供这个，请辟支佛了供养他，啊，供养辟支佛。所以自是以后啊，乃日具美食而供养之，所以供养辟支佛很丰厚。耶如达就感觉到这个护法了，簸箕后毗啊，供养辟支佛供养的丰厚啊，对自己呢就微薄了，所以就起了嫉妒心啊。佛令童子谤此道士，这个道士就是辟支佛，说他无有净行呢，与净因通私通。你看造这样的罪过，啊，辟支佛遭遇这个
这个回谤是后辟支佛现神变入灭啊，入灭就是圆寂了，他现神通之后圆寂了。大众才知道啊，颜汝达嫉妒啊，妄语啊，伤害别人了 啊，所以佛就讲了，那个时候的颜汝达则我身是。那个时候的静音就是现在的舍密巴。那五百童子呢，就是现在的五百罗汉。他说是我当时起了嫉妒心，受诸苦报啊。啊，这个苦报是果啊。嫉妒心是因啊。今虽得佛，现在成佛了，由此余殃。所以受十密巴的报回报，释迦佛这是慈悲道的基础啊！这十桩事情都是说自己在过去因地修行犯的过失。那么这个前面两桩都是前面是奸杀啊，这个地方是嫉妒回报啊，这个造的业很深啊，很重啊。而且这种现象呢，你看从前有，现在更多啊！啊，辟支佛是圣人，比阿罗汉还高啊！啊，阿罗汉见思烦恼断，习气没断啊，辟支佛了，连见思烦恼习气都断了，是圣人啊。他住在这个世间教化众生，你毁谤他，你陷害他，他那个地方结不结罪呢？给众生不结罪，他会原谅你，不但原谅你，他还会诵经念佛回向给你。为什么？他有慈悲心，知道你造的这个罪业将来要堕地狱，知道你也地狱苦啊，所以常常以功德回向给你啊，减轻你的这个苦难啊。人家用这个心对待你啊，你不知道啊，那你的罪从哪里结的呢？这些圣人在世间他是度化众生，你把他害了，你看他死了，现神变之后他就入灭了，许许多多众生这个发缘被你断掉了，这个最重了。所以真正有德行的人，你能不能害他？不能。你害他是害自己啊！你把很多有缘的人啊，这个发缘断掉了。佛在经上常常告诉我，断人生命最小，
你把人杀了，这个罪不重。断人慧命的罪也非常重。你看得人身的人多少？啊，得人身能闻佛法了，能长养慧命的人有多少？不成比例呀！啊，随着文法的机缘呢，无比的殊胜，你怎么忍心把一切众生跟辟支佛文法这个缘分断掉了？这个罪就是阿鼻地。我们懂得这个道理，你就晓得弘法利生的功德不可思议。那事出事发里头，第一功德是什么？就是弘法利生。啊，这个地方有阿罗汉，有辟支佛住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不遭难呐。那为什么呢？诸佛护念，龙天善神守护啊。这个地方有正法了。啊，你毁谤陷害，啊，你伤害不了人，啊，这个修行人你伤害不了，啊，你伤害的时候把正法灭掉了，把一切众生的善缘断掉了，结罪在这个地方，啊，这我们不能不知道。佛讲第三桩事情，是佛患头痛。啊，这事情是怎么回事情？释迦牟尼佛头痛啊！啊，这佛说了，过去原世，这时间久远了。啊，罗约其城都是讲的印度地方。啊，荒年。啊，无贵人机，我们就晓得。现在人讲叫粮食危机。啊，没得吃了。啊，蕨不草根呢，以虚为命。你就晓得这人遭这个劫难。那么他附近啊，就这个城的东面有个知月村，也住了不少人啊。村东面呢有很多鱼池啊，所以这些村人带着家属都住在呀这个池塘附近，捕鱼为食。啊，捕鱼的人取鱼，这个鱼在岸上呢跳动，我为小儿，这个我是释迦牟尼佛自称，释迦牟尼佛是个小孩，啊，一杖打这个鱼头，小孩嘛，打着玩的嘛。看到鱼这个跳来跳去，啊，他说这个鱼池里面那是有两种鱼，啊，一个叫富鱼，一个叫多食，啊，鱼跟鱼也讲话了，我们不知道啊，他们在埋怨呢，他说我等不犯人呢。我没有得罪这些人呢，啊，可是现在这些人要害我们，你看看
这些鱼的人发愿，我得后世当报。这就是呢，我一定要报这个仇。那么那个时候，这个村庄里面的人，就是现在的释迦族啊，那时候敲鱼头的小孩，就是释迦牟尼佛啊，那个浮鱼，大概是这个鱼里头的领导人啊。他也有领导啊，就是琉璃王。那毒蛇鱼呢？婆罗门卧蛇。啊，二十余跳是我以小杖啊，打比鱼头。琉璃王啊，是一世因缘呢，受诸苦报，今虽得佛了，由此参缘。琉璃王。法是众事，释迦牟尼佛这一族啊，被琉璃王灭掉了。你看，释迦牟尼佛没法子救啊，看到自己这个小国家啊，被琉璃王灭掉，我们从人情上来说。佛知道前因后果，知道这是没办法的事情，如果说是以人情来讲，释迦牟尼佛能不能救这个国家？他虽然没有能力，当时印度这经典上记载的十六大国王，都是释迦牟尼佛的皈依弟子。他影响力这么大，如果要是请求十六大国王组织一支联军去救他的国家，能不能做到？能做得到。他为什么不做？救不了，一救了来世还报的时候更可怕。懂得因果报应啊。那当时琉璃王这一族啊，就是那个鱼池里头的那个鱼塘啊，那里面的鱼啊，你把这个池水放干净，把这里头一个池塘一网打尽，你灭了他的族啊，这一些鱼今天投胎到人身，他来报仇了，当时他那个怨恨心发的那个誓愿要报复。这一生应验了。琉璃王灭世家族，这个事情告诉他的学生，学生怀疑，说的冤冤相报，舍利弗尊者有神通啊，他用他的钵。救了五百释迦族，救了五百人，送到天上，避免这个灾难。世尊告诉舍利弗，他说：“你去看看钵。”结果，目犍连尊者就看看那个钵里头，钵里面全是血水。融化了成血水，师尊讲定业没有法子啊。如果能救，舍利弗神通能救，释迦牟尼神通还不如舍利弗吗？不能救，业因果报怎么救法？所以当时，释迦牟尼佛的小孩。敲这个鱼头，琉璃王灭释迦族的时候，他头疼。那头疼的原因，他有他的果报，个人有个人果报。他那时候拿个小棍子去敲头，
这些事情告诉我们了，起心动念言语造作，你能不谨慎吗？不可以，不可以不谨慎的。第四个，佛患骨节反同，人身上的疾病，确确实实有因缘。我们过去学佛啊，知道古大德给我们讲啊，疾病三种原因啊，第一种饮食起居不当得了病，这种病是属于生理的啊，医药可以帮助。第二种病呢是冤亲债主，这是佛经上讲的这些例子，冤亲债主，你没有办法躲避，医生束手无策，治不了你的病啊。这个什么呢？要跟冤亲债主调解，他同意离开你了，你病就好了。这里面很多啊，啊，现在好像特别多啊，中国外国到处都有啊，啊，附身的，啊，灵媒传递信息的很多，啊，为什么现在多，从前少呢？从前社会人心正，人有正气，邪不胜正。那现在很多呢，就说明人心不正了，人心邪了，他就能渗透进来。啊，那我们真正修佛的人，冤亲债主不容易附身，但是他有护法神。啊，而且说你心地正大光明，他不敢沾你的边。如果我们心里有邪念，有自私自利，有贪嗔痴慢，很容易进来。这个不能不知道。啊，第三种呢是虚业，自己造的罪业造得很重。啊，这既不是冤亲债主，也不是身体上的，啊，是业业习业，还有。过去生中造的业，那佛举的例子是过去生造。啊，这一节里面讲的就是很值得我们启发。啊，佛说往昔罗耶启程有长者子得病甚困，几乎城中大医子曰：“为我治愈，大愈亲财。”这意思像都不难懂。哎，有个大夫长者的儿子得了病。啊，病得很苦，啊，他就叫城中有一个大医子，啊，有一个很好的大夫，啊，来求他，啊，这个大医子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前世，他找他来治病，他说：“你把我病治好，啊，
我给你很厚的报酬啊，要大于钱财吗？啊，我来酬谢你。这个病治好了，病治好之后啊，他就不给他钱了啊，这就食言了，不给他钱了。这没多久的时候，他又得病了啊，医生呢又给他治。啊，治好之后他又不客气。啊，那么到第三次。啊，三次他都没有实践他的诺言。这个医生也不好。这个医生就是释迦牟尼佛前世。哎，他还是贪财。啊，他说这个大夫长者子欺骗他，啊，三次了，啊，都没有兑现，啊，这一次生病啊，再来找我的时候，我就不给他治了，我给他一点毒药啊，把他害死。真的，他起了这个念头之后，确实把这个人害死了。这是有意义。啊，医生在中国，我想在古印度啊也不例外。社会上有两种人。最值得人尊敬，一个是教书的先生，另外一个叫医生。为什么他值得别人尊敬？这两种人都是救人，教书是救人慧命啊，医生是救人生命啊。要不要报仇？不要啊。所以教书先生要收学费呀，那不把人笑坏了？哪有这种道理啊？那所以从前我们中国这个家族，政府没办学校啊，啊，都是家族有家学啊。要知道，这个民国跟政府，这跟这个过去啊最大的差别。就是教育，中国几千年来呀，教育是家庭负这个责任，不是政府。啊，民国年间说政府在设学校，啊，从前没有，都是私塾，啊，私塾是每一个家族他们自己办的，啊，就跟一个家族的子弟学校一样，啊，家长。聘请啊，好的老师，有德行、有学问的啊。供养呢是随意的，这个家族富有，供养就会多一些；这个家庭清寒，供养会少一些。啊，教书的老师绝不在乎供养，啊，他只要自己简简单单的生活能过得去就行了，啊，绝不给你讲究报酬。那学校里面的时候还有复读的，就是不是这一个家族的学生，啊，邻近的邻居。啊，可以读书的时候，老师也收。啊，那么收这些学生呢？逢年过节，家长啊送一点书修，送一点礼物
给老师，还有家境非常清寒，生活过不去的，有时候老师还要补贴学生，他太可怜了，还帮助他一点家用，这是从前的老师啊，跟现在完全不一样啊。医生也是如此，医生请来马上就治病啊，不讲医药费的，病治好之后啊，你家庭富有，包个大红包啊，这个供养医生啊，如果家里面清寒的，那供养就少一点，医生不在乎这个。没有钱的呢，医生还要赠送医药，所以这两种人在社会上普遍受的人最紧，这救人的嘛。那从事这两种行业的人呢，绝对没有名利心，有名利心的人，这个行业他干不了。可是现在不行了，现在这个社会这两行赚钱呢。你看老师学校里面待遇微薄啊，他在学校教书不认真啊，他开补习班，让学生通通进他的补习班啊，交学费啊，这个收入比学校收入还要高啊。那医生现在也是如此啊，病人在那里说，先告诉你你要多少医药费，不拿来就不管了。这是从前没有所以社会风气走到了这一步，完全走向功利人命慧命根本就不提了，这是一切向前看，这社会上怎么能没有灾难？那灾难从哪里来的？我们要知道啊。所以佛患骨节痛啊，这个病呢，这就是过去生中，他是个医生，行医，多次给人治病，人家是答应，有报酬，最后啊都没有。怨恨在心少慈悲心的，见死不救还要有家用这个药物害死这个病人。最后佛说出这个因果的事情，说使医治者则我身是，那个时候的医生就是释迦牟尼佛，那个身边的那个人呢，就是现在的提婆达多。那个时候我用药害死他，一世因缘呢，受诸苦报啊！现在成佛的时候，所以他常常有骨节痛，而提婆达多的时候是天天找他的麻烦他跟提婆达多的缘很深，但是都不是善缘，都是恶缘真的生生世世冤冤相报。成了佛了，你看又变成一家人，他们的关系是堂兄弟他也跟释迦牟尼佛出家了专门干破坏佛陀的事情
啊，在经典里面的记载的很多。啊，那么这些事先实在讲呢，也都是教训我们。啊，真正学佛，决定不可以给人，是不可以给畜生结缘。啊，佛经上有讲，但是此地没有讲。啊，不但跟一些动物不能伤害，植物也不可以。啊，佛在经上告诉我们，啊，戒禁出家人学习的。因为过去出家人呢，都住在山里，搭个小茅棚自己住。啊，小茅棚自己盖呀，在山上就地取材。啊，砍几棵树，搭个架子，啊，茅草盖上去，就能够居住。啊，佛说了，树木有一个人高，啊，高度啊跟一个人一样高，就有树神。啊，你要去砍这棵树，看中了它的时候，你要想用它，啊，佛在经上讲，三天之前。要去祭祀他，啊，要去诵经，啊，回向，啊，通知他，三天之后啊，我要砍这个树，来，啊，这个大小棚啊，来休息，请树神搬家。如果你这么不，你不这么做，你就得罪这些树神。他也会找你麻烦。啊，我们在澳洲啊，建立净宗学院啊，附近有一栋房子，我们买下来了。啊，这个房子很破烂了，啊，我们把它拆掉，重新再盖。啊，那个门口呢，这个树就挡路啊，好像我们砍掉四口，啊，让这个卡车运材料可以进来。我们是三天之前这样做了，结果树神托梦给我们里面的出家人，啊，叫他传话给我们，三天时间。不够，希望以后啊，你们要通知他的时候是一个星期之前。我们想想，很对，澳洲人动作很缓慢啊，在中国就三天是可以了，他们是三天不够，要一个星期之前通知，很有道理呀。啊，真有树神呢、啊！佛讲的没错啊，啊，所以就是连花草树木，我们都要尊重它，都不可以伤害它。啊，何况是动物？啊，更不可以得罪人呐、啊！啊，人与人相处啊，是大学问呐、啊。底下一段讲呢，你看佛又患背痛，释迦牟尼佛一生也很多病啊。那什么原因背痛呢？贪财、嗔恚的果报。也是在罗耶齐国啊，这个过去生中啊，这是久远劫前
戒日聚会啊，就是逢年过节，挺热闹啊。啊，这个热闹场合当中呢，有香蒲啊，两个人在表演啊，一个是刹帝利，一个是婆罗门。这个刹帝利这个人呢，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前世；婆罗门呢，就是提婆达多。提婆达多啊，就告诉刹帝利商量，哎，他说他知道啊，这刹帝利很厉害啊，相扑就是摔跤啊，日本的摔跤啊，两个人比赛呀、啊，哎，他说你呀、啊，让我一点，让我赢啊，他说我给钱给你，你看看，清末破我了，当于钱财。这贿赂啊！啊，我给钱给你，所以刹帝利他就不尽力了。啊，那么这个婆罗门就赢了。啊，赢了之后就收国王的赏赐。可是过后啊，这个婆罗门誓言没有给他钱。啊，不报所许啊，啊，没给他。到后结会，啊，大概是过了一年，哎，又有这样的大会，啊，他们又在表演相扑，啊，这个婆罗门又求他，啊。得赏如上，过后之后啊，哎，又不给他。那我们就晓得，这个刹帝利当然心里就不服了。我每一次让你，你告诉我你要拿多少钱给我，可是过后呢，你又食言，啊，你又不肯给。如是之三啊，到第三次啊，两个人又碰到了。这一次表演，这个刹帝利心里就念到了这个人啊，前面两次都欺骗我啊，我今天呢啊，在这个摔跤的时候，我也把他打死，发了这个心。真的在这一次就把他打死了，这是贪财嗔恚杀人呐！啊，这一次这个摔跤的时候啊，刹帝利赢了。过去呢几次啊，他都是假输给他的。啊、哦，所以国王也看到他非常欢喜，啊，赐金钱十万赏他。佛说，那个时候刹帝利就是我，婆罗门呢就是提婆达多。他说，我在那个时候贪财嗔恚，曝杀利斯。这历史就是提婆达多前世，一世罪缘呢，受诸苦报啊！啊，今虽得福，成佛了，由此惨缘，故受悲痛之报。啊，这个是这个原因，就是当时在。相扑的时候啊，摔跤的时候，他是让他的
脊椎骨受重伤而死啊，这是悲也。所以这一生所感的果报悲痛啊，说出这一些的原因。什么样的因，什么样的果报。所以佛在经上告诉我，众生为果啊，菩萨为因啊。众生在造作的时候他没想到，果报现前呢他害怕了，害怕也没办法，你没办法躲避的啊。菩萨知道业因果报，所以他起心动念的时候他就想到啊，想到将来如果有不善的苦报，他就不敢做了啊。果报现前，菩萨是甘心情愿承受，不怨天不尤人。为什么呢？自作自受吧。啊，怎么可以怨天尤人呢？无论是共业是别业，没有例外的啊，通通都有前因。凡夫不知道事实真相啊，受了一点冤屈不服啊，总不免呢怨天尤人，老天对不起我，学佛的人佛菩萨没有加持我，没有照顾我，怨天尤人呐！啊，这种心态只有招来更严重的苦报，不能化解。如果了解事实真相，我们在遇到灾难的时候，不怨天不尤人，好好的反省。啊，实在想不出自己哪里有过失，那肯定是过去生中的业报。啊，总要虚心，是要忏悔，要断恶修善。这样啊，我们这个不善的果报才会化解。啊，纵然不能化解，它会减轻，这肯定。这是消灾免难正确的方法，我们不能不知道啊。啊，学佛的同学希望啊多多去学习经典，经典里面这一些教训非常之多。那么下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啊，第六段呢，佛被墨羌刺绝语啊，这个业因是什么呢？是战争、杀敌，冤冤相报。战争不是好事情啊！啊，释迦牟尼佛处理这个琉璃王灭释迦族，那个处理方法是智慧，
不结怨呐。啊，如果用战争、用抵抗战争的时候，这个事情麻烦，永远解决不了问题。啊，你看他用的方法，是劝导这个释迦族逃亡。啊，知道他们的军队要来了，啊，逃亡。就释迦族真的逃出来一些，啊，逃到哪里去了？逃到后藏、西藏、后藏，啊，这个事情，张家大师告诉我的，啊，他们这一族人有一部分人逃到后藏之后啊，以后在后藏就落户，就没有再回去了。所以释迦佛的遗族，他的一族的人有一部分在我们中国后藏，啊，这个处理正确啊！啊，为什么释迦王琉璃王要出兵来打呢？是过去是吗？那是过去这鱼的讲得很清楚嘛。那释迦族的人灭了他一族嘛？现在人家是报仇嘛？啊，所以不能抵抗，啊，要逃避，啊，记住，绝不是释迦牟尼佛没有智慧呀，懦弱无能的，不是啊，啊，人家把三世因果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教给我们。处置的方法啊，绝不再结怨了。这个缘，我们看他这段的文，有很好的启示啊。他说：“佛于罗月期。”祝愿精神入尘起时，或有木墙，这个墙是木字边，我们看到这个是跟现在的武器不一样啊，从前是木棍，上面呢加一个矛头，称矛也称枪啊，这是古时候战争时候所用啊，所用的武器啊。那么去成立其实，忽然这个木枪就在前面，也没有人拉。也没有人拦住，就遇到他拦住路，啊，不让他走，啊，佛自己清楚，这是过去生中的许愿，我当受持，啊，没有办法避开呀。佛陀波不是一个人的，啊，总有几个弟子跟着他一起，啊，他的这个僧团也相当可观了，啊，有1255人，啊，加释迦牟尼佛就是1256人。啊，那么这么大的一个队伍，四处去乞食，都分成小队，啊，也很整齐，所以社会大众啊很尊敬啊，啊，这个团体有秩序，他不乱来的，有规矩啊，啊，其实也是一堂功课。
啊，斋主供养的菜饭，这是财布施啊。那么出家人接受之后，一定啊要为斋主说法，啊，不说法的时候也为他祝福，这种法布施。那没有说是吃了的时候就脱了袖就走的，这不可以的呀，那是没礼貌啊。啊，所以我们在《楞严经》上，注意能看到。啊，《楞严经》发起的这个因缘。啊，也是入十位大乘起始。啊，吃完之后，佛没有说法就走了。那这很例外的事情。所以这些斋主们的时候供养佛之后就跟着佛，啊，佛走到哪里就跟到哪里。为什么？听他说法。啊，实际上佛是知道，阿难尊者有了出了问题了，啊，回去去救他。啊，这就说出一部《大佛典》收了印记。啊，那么一看到突然。这个几支枪摆在面前的时候，大家感到害怕了，这怎么回事情啊？这样佛晓得，过去现场许愿，啊，这是实现的，要酬偿过去生中造的业，使众人见不敢造恶。啊，所以佛就利用这个机会，这也是教化啊，他永生虚空，去地一人啊，佛就飞上去了，虽然飞得不高啊，哎，可是这个木枪奇怪，佛身高他也身高啊，跟着佛乃至汽油行，汽油性相当高了，大概是差不多现在这个飞机的高度差不多了。啊，夜游行哦，夜游行小游行都40里呀、啊，比飞机飞得还高啊，那枪也随之。啊，那么佛在空中画一个青石，啊，后设而游行。佛站在这个石头上面，那个枪呢穿过石头又出现在佛前，啊，那么佛在变化，啊，水火风过后啊，后宽都是十二由心，说佛力其上呢，枪一穿过，佛复上四望天宫，佛到四望天，四地乃至梵天，梵天是大梵天，枪一次地而上，至于佛前，这个麻烦大了，佛逃不掉了。啊，所过诸天呢，于是所缘。佛是借这个来说法，来告诉大家，佛复从梵天下，对，回到罗耶起尘，那个枪也跟下来。果然，随从看此因缘，佛恐众人见常此缘，皆当闷死，故与众人各自归还。啊，因为佛看到大家看到了，都恐惧啊，
佛怎么会造这种难呢？有什么方法来代替？啊，那么又叫这些比丘们个人回到自己房里去，啊，就他们的疗法。佛便心念，当场速愿，啊，随迭大意，拂足而足，借斩右足，木枪便从足腹掣过。逃不掉，就接受了。啊，这是木枪刺脚。啊，那么舍利弗这些弟子到佛的所在礼拜慰问，佛为他说这个原因。他说往昔，这就是过去生中两部出过顾客啊，这就是做生意的入海取宝啊，这从事就海洋的贸易啊，后于水涨增船，第二部主与第一部主隔战啊，为了增船的时候就发生战争啊，第二部主以矛刺第一部主啊，叫车库即便民众佛告舍利弗，第二部主者呢就是释迦牟尼佛先生，第一部主啊就是现在的提婆达多。他说我十次比较一世因缘呢受诸苦报，今虽得佛由此参与，故受木枪刺脚。这一段因缘里面讲的是、讲的是战争，这个两部为了是增州船啊，发生战争啊，战争里面杀害对方杀敌，冤冤相报啊，啊，这个里面虽然没有看到提婆达多，提婆达多没出现，木枪出现了，这就是我们前面讲的三种病因的第三种，虚业、宿业、宿世啊，那个罪业啊，可见的，当时战争杀人的时候，那个心是非常之。无啊，非置人于死地不可，没有一丝毫同情怜悯心，以最残酷的手段来对付，这就变成了业报了那么从佛这个果报啊，是我想起这是属于战争很麻烦。我在学佛的这个之初刚刚接触佛法啊，认识朱金周老居士啊，朱老居士跟李老师同年，那个时候那一年他老人家69岁，
他是学科学的，啊，官也做得不小。抗战胜利之后啊，他是浙江人，他做浙江财政厅长。啊，38年到台湾来，啊，我们有缘，有个朋友介绍，我那时候刚刚学佛，哎，说他这个有个老居士，啊，他说我介绍给你，跟他认识，老人非常慈悲，啊，把我们看成小孩嘛，你看他那个时候69，我才26啊。啊，祖父辈的人呢、常常讲故事给我听，全是他自己亲身遭遇的。啊，他说在这个满清的末年，他们家乡，他那个时候10几岁了，他告诉我大概是15、16岁，家乡出了一个怪事情。啊，居里他们都住乡下，临近的一个村庄不远，啊，有一个举人，啊，这家人啊不错，啊中举了，他是个独生子，所以就没有出去做官，啊，在家里面还是耕田。照顾父母啊，他也结了婚，还有个小孩。他有一天在中午睡觉，做了个梦啊，这个梦很奇怪，而且非常清楚啊，不是一个普通的梦。他梦到什么？梦到有一个人拿了一张请帖，就像邀请函。牵了一匹马，敲他的门。啊，他就开门，他坐在梦中开门。开门的时候一看，对方的人告诉他：“他这有封信，你看看是不是给你的？”他说：“是我的名字，没错。”哦，他说：“我们大将军呢，请你过去，商量一个问题。”他就说：“不大对。”他说：“我一生呢，虽然中举了。”从来没有跟做官的人往来过，我没有这样的朋友。啊，那个人说：“既然名字相同了，你就去一趟吧。”啊，他就是说这个事也是没有法子好推辞了。他说：“这个马就是给你准备的，就让他骑上马。骑上马之后，他就感觉到这个马不是在地面上走，是在空中飞。”啊，他一会到那个地方，啊，下了马，啊，那地方是个很大的一个大殿，看到许许多多人在交头接耳，好像在谈什么重要的事情。他就问那些人打听，他说：“大将军是谁呀？”就告诉岳飞。哎呀，他一听说岳飞，这个是心里就感觉很难过了。他说：“岳飞是宋朝人，那我不就已经死了吗？”他说：“不行啊，我不能死啊。”啊，家里父母没人照顾啊，啊，妻子还有小孩子怎么办呢？啊，那么是过了一会呢，岳飞升座了，召集大家，啊，他就告诉岳飞的：“我不能死。”啊，岳飞说：“没关系啊。”他说：“我们现在呢商量讨伐金兵，你看还是打仗。”满清的前身就是金兵吧？啊，他告诉这个巨人，他说：“我们军队出发的时候还有半年，你可以先回去。”啊，他这聘请他来当秘书，从事有文书工作的。啊，他说：“我会送你回去，你回家料理后事。”那么他。对读书人呢，对于岳飞非常崇敬的，心里想一想，
死了以后能够跟若飞，啊，也是很不容易得的了，啊，所以他就满口答应了。那么若飞就派员来送接他的人送他回去，啊，回去之后他就告诉他的父母，父母是做梦啊，他说不是梦，是真的。到若豪的时期，若飞派人来真的把他接走，啊，所以老居士告诉我，你看半年之后就辛亥革命，推翻满清，这推翻满清之半年前，若飞已经去讨伐，就是阴阳两面都开始了，这人间没动，鬼就先动了，这若飞现在还在轨道，什么原因呢？就是他这个执着，分别执着没放下，念念不忘啊，讨伐金兵，就这么个原因啊，就跟这个是一样的道理啊。战争也会惹下祸根，麻烦呐！啊，释迦牟尼佛前世啊，这是战争的啊，招这个国报。啊，这是我们就是举这几个例子，害人的事情决定不能有。啊，生生世世冤冤相报，没完没了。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